中国古代的鼾声管理。如果你的室友睡觉打呼噜，你是不是特别烦呢？现在我们知道，这打呼噜其实是一种病症，对身体健康不利，得治。但是在古代，人们觉得这呼噜声越响，说明这人睡得越好，身体越棒。尤其是什么江湖好汉，呼噜打得震天响，真可谓是豪气冲天，是一种荣耀。古代有几个打呼噜很出名的人，一个是《三国演义》里的张飞。刺客范强张达本以为张飞睁着眼睛睡觉还不敢动手，结果一听呼噜震天响，立马就断定他睡熟了，一刀下去，这位喝断当阳桥的英雄竟栽在了呼噜声上。同样是《三国演义》里的周瑜，用假装打呼噜骗了曹操派来的间谍蒋干，也就成就了经典计谋反间计。而陆游算是最喜欢写睡觉诗的诗人了，翻看他的诗文就有睡觉、春夕睡觉等等，更有诗句夜阑卧听风吹雨，铁马冰河入梦来的豪放，也有鼻鼾声嚎震四邻的夸张。同样写出震四邻诗句的还有苏东坡。从这儿是不是能看出古人是不追求什么睡觉保持安静的，什么素质不素质的，打呼噜反而是表现自己睡得很香，超脱世俗，无忧无虑的一种状态。但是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其实古人也知道打呼噜是一种不健康的表现。古代中医把打呼噜称为鼾症。隋代的《诸病源候论》里面首次定义了鼾眠是睡眠中咽喉有声，指出大多为肥胖者因为气血深厚迫碍咽喉，致气流不畅所致，这是第一次在医学上的定义。到了明朝，对打鼾的认识加深了。明代的一书《景岳全书》指出，打鼾是脾胃虚弱、系统失常、痰湿浊污染内脏所致。宫廷贤的《寿氏宝源》则指出，打鼾是心肺之火，并且还主张用羚羊角、犀角清火止鼾。而张仲景所写的《伤寒杂病论》当中则认为，外感热邪导致鼻息闭鼾，揭示打鼾与感冒发热和呼吸道阻塞有关。说了这么多，那古人为了根治打鼾都有哪些方法呢？本草纲目当中有外用和内服两种药，外用的推荐用木兰花花蕾研磨成粉之后放入鼻腔来缓解打鼾，内服的则用石菖蒲煎服或含服来化痰止鼾。明代的普系方也记载了多个止鼾药方，比如以冬花、杏仁等研磨成粉之后，睡前佐以黄酒送服，不仅止鼾而且助眠。我前面说的这几个可都算是正经的药方，那下面我要说几个显得格外生猛的药方。外台秘药记载，用葱白捣汁之后滴入鼻子可以止鼾，大家想一想就能知道这个药方有多酸爽。除了这些，在民间还有很多的偏方，就是用花椒10粒左右，开水泡后等水自然晾凉，快速服下。更有《黄帝内经》主张从生活习惯上入手，主张饮食有节。延寿药研则提倡禁饱食即卧，就是刚吃饱肚子就躺下睡觉，这样非常不好。这两个观点到现在来说也是非常科学和健康的。我相信正在收听节目的朋友有不少人打呼噜，大家一定不要轻视这个打鼾，它是一种病，得治呀。